想要带这群孩子透过木工，除了学一个技巧之外，去真的让他们知道自己是有能力去真的实践创造一些东西在他们的生命当中。大部分的锯子，大部分的手机就是往后拉的比较多。所以我们当然你要义爱文化培育协会的微光补助计划，其实就是一直希望能够发掘在台湾的各个角落一直默默的付出的一些社福单位。那这一次呢，我们也很开心哦，可以看到祝福协会它在我们义爱文化培育协会的微光补助计划当中呢，透过他们的木创计划，让这些资源缺乏的孩子可以勇敢的逐梦，实现他们的梦想，为他们的未来找到一个自己的目标和方向。自己做的东西可以很开心的，然后可以得到分享。那这次义爱协会帮我们很多，特别在木创这个部分，我们花了很大的一笔经费去买了所有木工需要的一个工具，所以这些工具它基本上不是只是用1年2年，好好的照顾，我们可以让孩子学5年、10年、20年，不断的可以去学习。所以虽然这一次开始只有2堂课、3堂课，可是我们让孩子开始有兴趣之后，他们未来可以用木工继续去创造改变他们的人生。